弟兄姐妹平安，今天经文的进度在约伯记37章1到13节，这一样是以利户第4篇的讲论。以利户在昨天的进度已经开始，就是传讲上帝的创造、大自然的这些丰富，是盼望用上帝的创造来彰显上帝的大能。其实他就是要说服约伯愿意悔改，愿意降服下来。以利户他已经认定了约伯在表达的这些话语其实是在挑战上帝，是在指控上帝不公。那当然我们单纯从这些字面来表达的话，我们确实会觉得约伯是在大放厥词，因为在后面上帝也稍稍有回应。可是呢，其实我们更知道约伯他比较是在表达的是他的感受，他那种好像被上帝特别针对，上帝把他当成仇人，求助无门，上帝不理会他的那种过程。可是在约伯每一次的表达都会有一个信心的亮光，他对上帝的那个韧性，对神的那个信靠让我们很震撼。就说在苦难当中，我们也看见约伯的信心是越来越坚定，那个信心的宝贵，那个宝石越被琢磨，越显出那个光彩。那在以利户这边，他继续要讲论上帝大自然创造的这个奥秘。因此我心战惊，从原处移动。面对上帝的这个创造特别前面讲到这个闪电打雷我们都有这个经验嘛，突然间有个大雷声砰，我们的心战惊，对不对？然后呢，从原处移动是指说他的心战惊跳动，好像离开原来的地方就像我们在表达说我的心快要跳出来了。听神轰轰的声音是他口中所发的响声。在当时候认为这个雷声其实是神的声音。为什么呢？因为在西乃山上帝显现的时候就伴随着雷轰雷声等等。第3节，他发响声震遍天下，发电光闪到地极，随后人听见有雷声轰轰，大发威严，雷电接连不断。发了闪电之后有听到雷声轰轰，这个轰轰的雷声显出上帝的威严。雷电接连不断，这个雷电接连不断原文的意思是说，当他的声音被听见的时候没有人能寻得其脚踪。就是原文他要表达的意思是说，当雷电当闪电的这个声音发出的时候，没有人能够寻得其脚踪。其实就是说我们听到雷声，然后我们就开始在看是在哪里，对不对？如果我们回想一下以前闪电打雷的时候听到，然后我们才回头看嘛，可是不知道这个响声从哪里来，对不对？他在形容这个上帝威严的彰显这么样的奇妙。神发出奇妙的雷声，他行大事，我们不能彻透。其实这个打雷闪电到现在的科学我们都还很难解释，科学家也没办法预测这个闪电它的闪电应当跑到哪里，这个放电的过程它是怎么放的，那这个雷声会从哪里传到哪里，其实科学家也都没有办法预测。他对雪说要降在地上，对大雨和暴雨也这样说。他管理这个大自然，降雪降雨，他封住个人的手，叫所造的万人都晓得他的作为。封住个人的手在表达的是什么？下这个暴雨或者大雪，人就无法出去做事了，所以就封住个人的手，不能做事。那当然也是显出大自然的奥妙，四季变化显出来呢，人类背后有更高的主宰在掌管人类的命运。上帝降大雨或者是暴雪，人就不能出去了，不是吗？人你以为你可以做什么那是因为神给你恩典。今天如果神要介入，我们哪里都去不了，封住个人的手。百兽进入穴中，
卧在洞内，连牲畜、连百兽都乖乖的得躲起来。暴风出于南宫，寒冷出于北方，就是这个暴风、台风啊，什么都是从南方上来，对不对？寒冷出于北方啊，就是从北极那边的这个冷风吹过来。神虚气成冰，宽阔之水也都凝结。当上帝吹气的时候，连这么大的湖面啊、海啊都要结冰，都凝结的。11节，他使密云盛满水汽，布散电光之云。他说这个乌云啊盛满了水汽，然后呢，我们可以看到里面好像有闪电哦，布散电光之云。这云是借他的指引游行旋转，得以在全地面上行他一切所吩咐的，或为责罚，或为润地，或为施行慈爱。这里其实跟前面讲的差不多。上帝掌管这个宇宙万物，特别在人类能够经验的这些季节啦、地震啦、闪电打雷啦、下雪啦，其实在向人显出人类的背后有一个更高的主宰，在掌管的人类的命运。当然有人会说，现在的科技发达呀，天气热不用怕，我们有冷气；那么天气冷不用怕，我们有暖气啊。但是呢，如果说这个大雪啊，或者这个季节极端气候更错乱，你就会发现，如果时间一长，可能开始就会有粮食缺乏的问题，有很多这个动植物、昆虫灭绝的问题。那么后续会造成人类也会开始受很大的亏损。事实上，只要上帝呢在气候、在季节上，甚至台湾那个时候不是缺水吗？没有下雨。光是一个地区一段长时间不给你下雨，那么这个国家很可能就要灭亡了。这些大自然真的，我想以利户在这里讲的是正确的。神借着大自然要告诉人应当学习谦卑在大自然这些创造的背后，人类应当要知道，背后有一个更高的主宰，也就是上帝在掌管人类的命运。我们能够生活、动作、存留都在乎他，都是神的恩典。所以其实以利户在这里就是要告诉约伯是说，你跟上帝的差距那么大，上帝管理这个世界，管理这个宇宙，他呢对这个世界的治理或为责罚，或为润地，或为施行慈爱。在他的整个打雷、闪电、下雨，整个季节变换等等这些，上帝会带来他的管教、他的审判，带来他的怜悯。这在讲什么？就是上帝一直在治理，上帝在整个宇宙当中，他没有停止他的治理，他有智慧的在管理这个宇宙的秩序这个世界的运行所以约伯你应当要留意，不要再大放厥词，在那里抗议那我们前面已经讲过了，事实上以利户他的这个论述是没有问题的，只是他没有办法准确的套用在约伯的身上苦难呢，苦难的本身有很多的功能，在以利户他所表达的苦难是有教育的功能、管教的功能、救赎的功能，这个我们已经谈过了，可以理解。那约伯的3个朋友呢，他们认为苦难的功能是什么？苦难是报应。比如说我们不好好善待身体，我们熬夜，那么我们身体会受亏损，这是因为我们的因没有善待身体造成的果这是约伯3个朋友的立场。那么以利户的立场是苦难呢，它会带来管教的功能救赎的功能。可是事实上我们整个看在圣经里面，苦难不只有这2个功能，包含了什么呢？因为别人犯罪，我们遭受灾殃嘛。该隐杀亚伯亚伯是无辜的，所以有时候的这苦难是别人加给我们的。在约翰福音他还讲到了一个功能门徒就问耶稣说，这个生来瞎眼的是他犯的罪呢，还是他的父母犯的罪？耶稣竟然回答，是为了彰显神的荣耀有一些苦难它本身是有一些奥秘性的，
包含约伯的这个苦难，它也是在一个奥秘的功能里面。我们相信当场的人并不知道，这个奥秘是在后来我们现在才看懂、才明白的。借着这个苦难，让我们认识上帝的治理；借着这个苦难，让我们认识原来在苦难当中对神的持守，可以向撒旦夸胜，显出信心的本质等等。这是一个奥秘性的功能。还有什么呢？还有就是在新约圣经里面提到，我们要为义受逼迫为福音受苦。这个苦是荣耀的，借着这个苦，我们要得着荣耀，有点像耶稣基督。他为我们死在十字架上这个苦是一个代赎性的等等，所以苦难本身它有很多的角度跟功能，很多的目的。那以利户他就抓住了其中一个，就硬要套在约伯的身上。然后呢，他现在举出上帝多么伟大，多么伟大，要约伯买单你就知道这个苦难就是要教训你，就是要教导你，就是要管教你，因为这个苦难显出你就是一个败坏的人。你看你满嘴在讲什么大逆不道的话你就是一个不虔诚的人，不敬虔的人，你赶快悔改吧是这样的意思。求主施恩怜悯因为我们很多的时候真的会硬要把人的处境套在自己的立场，套在自己的论述里边。其实我们只是想要显出我们自己很厉害。以利户所讲论的这些内容对神的描述，我想是正确的。但是我想一样的，听在约伯的心里边，他仍然是感到这个在情感上是很受伤的求主怜悯，让我们不要像以利户那样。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主，我们真知道上帝有创造的大能，我们真知道在一切受造的背后有一个绝对的主权、绝对的主宰在掌管人类的命运。我们知道主那就是你自己的手。求你施恩，让我们对于这个大自然的创造，我们更有一个敏锐的心，我们可以去看去听，因为看见大自然的奥妙，我们更多的谦卑，更多的知道人是这样的渺小。然而主，我们也求你怜悯以利户，他硬要把约伯的处境套在自己的神学论述里边。很多时候我们也都犯这样的错，我们急忙的好像要做别人的医生，做别人的老师，要很快的给人解方，给人答案，但是我们所讲的话却使人更受伤。求主你怜悯，当我们在颂赞你，在传扬你的大作为大荣耀的时候，却刚刚好相反，在伤害别人的心。主这是何等大的讽刺。求你怜悯我们，帮助我们学会陪伴人，照顾人，学会知道怎么样善用你的话语，兼顾人，建造人的功课。谢谢主，听我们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